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要去操作这个预应力的情况下的模态分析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会先去执行所谓的结构分析，再去算所谓的模态分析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边界条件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要去考虑这个机台受了500牛顿下它的模态分析。那我们先开启 NFS。使用设计模式，开启新的档案，做个导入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刚刚选择的是所谓的接触自动判断。那在这个地方，它已经自动帮我们把接触特性都考虑进来了。那一样，先选择我们要使用的材料，假设是 Steel AISI 1020。框选全部去做个材料指定，底部去做个拘束，给500牛顿的力量。那么这是标准的边界条件设定，而我们在分析类型就不再是只是从这边快速选取，我们要选择到其他类型里面。在这项目里面有一个所谓的运力分析，我们先给一个标题名称：机台运力模态分析。在这里面有2个分析部，我们按一下 F2， 把它第一个分析部称作 Step 1， 结构分析。在第2个分析部，我们先按删除，这时候再建立一个特征值分析，把它称作 Step 2， 称作模态分析。这时候它代表的就是它去做了一个结构分析之后，接着去做模态分析。你所考虑的就是有考虑所谓的预应力的情况。这时候你按一下这边有个箭头，点一下，所有的边界条件都会过来。那在模态分析里面，我们只考虑拘束，那它会自动把前面结构分析所产生出来的应力应面值带入。这时候你考虑到的就是所谓的预应力分析。那么在这个模态分析里面，我们一样要继续做所谓的分析设定，因为有多个分析部，所以我们要用子工况去做个控制。这边有个分析部控制，点选打开，点选这个选项，选择20，一样最低用第一个1赫兹开始，其他的部分都跟结构分析和模态分析一样，按下确认，这时候一样另存，储存，开始进行修剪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就是考虑预应力情况下的模态。这是单纯的结构分析。那接下来这里就是所谓的考虑这个受力情况下的模态分析。我们这个题目操作到。